个首先呢，我用这个苹果就开始做个好吃的。首先呢，咱把这个苹果这个皮给打去。打完这个苹果，咱们把它一切两半，把中间这个瓤给去除。然后苹果再把它切成块儿。苹果切好了，下面我们可以开始敲个糊。准备一个碗，打入一个鸡蛋，要用手一手把它拧开。倒入一勺淀粉，半勺面粉，少许的葱油。倒生油，这个糊调起来它比较酥脆，适量的清水，把它搅拌均匀，搅拌3×7=22下，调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倒入苹果，搅拌均匀，苹果可以全都刮上糊。现在这是每个苹果它都给它刮上糊，拌匀了。下面我们开始就是炸，点火开始炸。倒入生油，油温烧到6成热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用筷子试一下这油温啊，放进去之后摸大泡这就可以了，油温就可以了。下面我们开始炸。均匀的给打开，不要粘到一起。用筷子把这些粘连在一起的给它弄开。炸至表皮已经结壳了，要用了可以捞出来，再复炸一次。倒进去再复炸一次。炸至表皮金黄，外壳透脆就可以了。捞出来就可以了。另起锅，倒入1勺水，1勺白糖，防止这个大泡变小泡，再变成这个香油色就可以了。那可以了。把它翻拌均匀就可以了。今天这个做的不怎么好看，但是味道还可以。怎么样？好吃。好的，今天就到这里啊，再见。